黑人抬棺小队，一个四人组成的僵尸小队，如果当他拥有100万血量，下面哪一个组合才可以击败他呢？组合一，100个发射大宝贝的爱国者；组合二，100个加特林加一个火鸡树桩；组合三，100个吃了金克拉的玉米投手；金克拉；组合四，一个大嘴花。周末一根，快来给你支持的小队加油打气吧！买定离手了，扣一扣二扣三扣四，点赞最高的粉丝给你置顶评论哦。God, please, no!